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马。那接着上集呢，我们继续盘点2024年值得关注的爱马仕的新款包包。那首先说一说很多朋友都非常好奇的 Plume。那 Plume 呢，也是爱马仕最经典的包款之一。它在上世纪60年代被推出了，但这么多年来它都不怎么有人气。但这2年呢，突然就流行起了老前锋。那所以大气古典又简约的 Plume 的热度才开始走高了一些。那不知道是不是想给这波热度添一把柴火？那爱马仕呢，在这季的秀场上展出了一只大尺寸的 Plume 以及一个非常 mini 的 Plume， 但从外观的设计上说呢，小马没有看出跟以前的样式有什么不同。那只不过呢，这次主打的这2款皮，也就是山羊皮和 S 皮。那虽然说呢 Plume 这2年人气更高了一些，但很多人呢还是会觉得这包不太值得买，因为呢它外观上没有带爱马仕的 logo， 而且就是很方正很简约的包型，所以呢它不仅没有作为爱马仕包的辨识度，还特别容易被模仿。那随便在电商平台上搜一下，都能搜出来好多的同款。但是小马本人呢，还是非常欣赏这款包的。那我觉得它呢，比 Bolide 还要更加经典和更加的好用，而且它还诠释了什么叫做一直被模仿，从未被超越。那毕竟呢，它是一款有60年历史沉淀的包包。如果你真正见过实物，就会感受到它非常有质感的皮革，加上完美的包型，以及恰到好处的提手柄的这个长度，各方面的细节呢都绝对碾压其他任何模仿品，而且它没有多余的装饰和五金，那所以包身呢是比较轻的，容量也非常的大，然后拉链的设计呢也非常的便利。那更重要的是呢，在2级市场上，即使是崭新的 mini 款，也就只有2万多一点人民币，而大尺寸呢，也就是1万多人民币左右，性价比呢实在是太高了。然后呢，我们来说2只新款的 Constance。那感觉康康的包呢，已经是很久没有给我们带来惊喜了，但这次呢，居然一下子出了2只不同凡响的新款。那一只是呢，这一个钉珠款雾面鳄鱼皮的康康，颜色呢是冰晶灰。它的特别之处呢，在于它是将具有多折面的钉珠沿着鳄鱼皮的纹路缝在了包包上，形成了一个从中间向2边渐变的这个效果。那这个创意呢是非常的特别，可惜现在爱马仕还没有公布更多关于它的资料。那说实话呢，我光从图片上看的话，这种密集感会让我感到有一点点的小难受。但也正因为如此呢，我反而更期待能看到实物，那说不定到时候会颠覆我的看法。然后我们来说另一只新款的康康，也就是这一只 ombre 的渐变色。这款真的是让我觉得很惊艳，它不仅在包身上做了渐变，连肩带也是渐变色的。它的这个包扣采用的是应该是珐琅扣，那也做了黑白灰渐变的效果。那爱马仕呢，在特殊皮上做渐变染色这个技术，小马目前只在喜马拉雅身上看到过。那可想而知，当我看到这款康的时候，真的是非常惊喜的，所以我也很期待快点拿到它的实物，看到更多的细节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说一下阿鲁松这款包。那阿鲁松呢，在法语里的意思是马鞍架的意思。这款包的设计灵感也是来自于马鞍2侧翼的圆润弧度。大尺寸的是在爱马仕2023年春夏秀场上第一次亮相。那圆润的大半月形，舒适的宽肩带，然后模特走秀的时候呢，还把这个手插进了外侧的这个口袋中，彰显了一种酷的休闲感。那23的大尺寸呢，出过福宝马鞍皮、TC 皮以及帆布拼皮3种皮质。小尺寸这款的肩带是比较长的，可以调整成单肩或者是斜挎2种背法。那这款呢，让我想起了 Loop， 它也是那个半月形的，然后宽肩带，但是也是有一个外侧的口袋。但是 LV 的这个 Loop 呢，肩带会相对的细一点，所以呢显得更加的秀气优雅一些。那相比之下呢，我个人也是更喜欢 LV 的那款多一点。那因为我的肩膀不是很宽嘛，所以爱马仕这款肩带对于我来说呢，有一点点太粗了。但如果是肩膀稍微宽一点的女孩子背，我觉得会非常帅气的。那阿鲁松的大尺寸是没有拉链的，而小尺寸呢是有拉链的。那我之前曾经听我认识的一个朋友吐槽过，就是 Loop 的由于这个弧度的问题，所以拉链开合呢就没有那么的特别的顺畅。那不知道这个小尺寸的阿鲁松是不是能避免这个问题？那阿鲁松呢，它的价格其实不低，即使是去年出的大尺寸的帆布拼皮，也要4万6千人民币左右。那预测今年的这个小尺寸呢，差不多也会在5到6万人民币的价格。那接下来要介绍的这款呢是 Bagné d'été。那这款包说真的就是一只适合春夏出游时搭配裙子的度假包。那我觉得还是
是挺好看的，但没有太多值得评论的地方。我原本以为小尺寸的那只 Pochette 不仅可以单独拿来手拎，然后也可以放进大尺寸的包里边作为袋中袋使用。那如果真的是如此的话，还是挺有趣的。但是我后来呢意识到这个想法可能是不太现实，因为小包的那个挂绳是不能拆卸的，而且呢这个包的底座看起来是比较厚重的，所以不太适合就是大包套小包这种。那有一点呢是很吸引我眼球的，是它的柳条与皮革连接处的这个缝线的设计。那小马的印象中呢，只有在 Picnic 这款包上看到过这款缝线。那所以说呢，虽然这只包没有带爱马仕的 logo， 但缝线的设计却还是很具有爱马仕的标志性的。那最后呢，再说一个戳中了小马少女心的新款，就是这个 Pillow Lock 锁头包。那这个锁头包的原型是挂在爱马仕上的经典 H 锁头，名叫 Cadena。那90年代初呢，爱马仕用这个造型打造了一款包包，取名为 Cadena Kelly， 也就是我们说的锁头包。但它没有过多久就停产了。那直到2022年秋冬秀场上第一次出现了这一只长长扁扁的复刻版。那上集呢给大家介绍了 Shoulder Bucking， 那这种呢横向拉长的设计被时尚界称为东西包，而这只呢竖向拉长的锁头包复刻版那就是南北包了。那24年新出的锁头包叫做 Pillow， 是取了英文 pillow 的谐音，寓意呢是像枕头一样的手感。那小马猜测呢，它可能会跟爱马仕之前出过的 Pillow 系列包带一样，那采用 Milo 的羊羔皮和 S 皮，制作出这种软软糯糯的枕头的效果。那试问这种又小巧又软糯的包，有哪个女生会不喜欢呢？那小马预测它一定也会是一个人气款。好了，那这2期所介绍的新包都是2024年让小马印象深刻的包款。那不知道你最期待哪一款包呢？让我听一听你的想法吧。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关注小马，我们下期见。